有记者提问，民进党当局近日借纪念蒋经国频频做政治秀，对此有何评论？大陆方面又如何评价蒋经国？朱凤莲回应称，民进党借纪念蒋经国先生扭曲事实误导民众，希望岛内各界能够擦亮眼睛。蒋经国先生坚持一个中国，反对台独，主张国家统一，生前呢曾经多次表示，我是台湾人，也是堂堂正正的中国人，为两岸关系缓和做出了积极的努力。民进党一些政客在加深勾连外部反华势力进行谋独挑衅，煽动两岸民众敌对敌意的同时，借着纪念蒋经国先生扭曲历史事实进行政治操弄，煽动所谓的抗中保台，其本质呢是误导台湾民众，谋取一党一己私利。我们希望岛内各界擦亮眼睛，明辨是非，识破民进党的险恶用心。